台 New QC 100的，两个问题：后变速齿轮箱有一个低音，所以我们都会直接拆齿轮油里面变速箱去鉴定看看，应该是后普利星那个在摇晃，普利星的那个轴承。然后还有一个点是，客人也要顺便处理刹车咬住的问题。他说牵车难牵，因为对方是一个阿嬷，往前推可以，往后我就推不动。这个就是刹车卡钳换掉就好。专业，哎呀，快啲啲啊！而家講下講翻，而家講下我哋處理，因為就係嘢位啲，快啲啊！講翻埋，没有声音。那搞不好很久没有再换齿轮油，虽然有换也是会坏的。好，先把螺丝弄下来。有铁屑的颜色，这其实有可能是坏的。那我记得后面好像不用拆，先研究一下。这个拆下来就记得要放回去，不然会乱掉。然后主要的原因，我先把它放好。主要原因就是这一颗，这边转动都没有声音，它就是一样是这台 QC 100的通病，115。不会啦，可是100就是这个通病，这一颗容易坏，那我就交货。进微销，下面这边那我也都不要打，然后上面的拔下，去点点。过程就不讲解，两边都要去电线，去完再过来。这边比较好去。然后我先把轴承敲下来。
那货都来了，现在就把它放上去。刚刚。那目前这样装完了，这样那个水温有浇，然后再去吹。哎，这样就没有异音了。哦。然后再来处理卡钳的部分。那我现在要来录它第二个症状，就是客人反映刹车有阻。往前的话，轮胎会动；往后就很难推。那我刚刚说主要是这一颗，鉴定方式就是敲一敲，这样往后就顺了，往前也顺了。直接把这一颗处理掉。有跟客人讨论过，就是直接处理掉，不要那么麻烦，然后真的。直接接过来。
然后再帮客人把新的刹车油先换掉就好。那个客人下面那个刹车稍微去碰到的地方，把它这样好。那顺便把它的油换掉。刹车有专用的气管。那就是抽油。这样循环倒个几次，这样刹车油就变白，然后循环个吸几次之后干净了就可以了。等一下，我再拿。然后锁紧之后，手压一压，这样就紧了。然后它有空气的话，气泡会出来，一定要让它出来，左右摇晃，这样它这边拉杆的间隙才会饱和。然后饱和之后，下面就可以拉开了，再锁紧一点，边先注一点，然后我通常因为是新的卡钳，所以刹车皮都是满的。那我个人会看一下这个平度，不能加太满。因为要用到，还要计算到盖子的平度。锁个大概就好了，不能太紧。然后好，最后我们直接来判断，轮胎抬高，往前推，往后推，都顺的，那就表示真的是这个刹车卡钳害的，然后异音就是轴承害的。都处理完，交客人车子吧。操！